不过柯文哲的行程可以说是满。昨天呢，才从高雄回到了台北。那么今天一早啊，又到阳明山去验收台北市的登山步道。一路呢，他要从二子坪经过了大屯山，再到安步，然后再回到小油坑。好，这个预计呢是要走上7个小时，堪称是铁人行程了。但是呢，一边受访的时候啊，他还边咳嗽。但柯文哲说呢，他不能够请病假啊，是因为他宁愿燃烧殆尽，也不愿意朽坏。台北市长柯文哲一早来到阳明山二子坪验收台北市的登山步道，准备要来练腿力。车之后再来爬山，你脚路不会累吗？骑完单车离现在已经好几天了。脸上虽然看不出疲惫感，但从以色列回来后，又是骑单车又南下参访，接着又马不停蹄继续爬山。从二子坪出发，沿途经过大屯山、安步，最后回到小油坑，将近6小时的路程。那你为什么不请假休息一下？这么拼要干嘛？对啊，宁愿烧就不愿朽坏。你要为台湾燃烧了吗？边受访还边咳嗽，铁人爬山行程就算身体为恙也不愿请假，这么拼，难道是要向请假2次的高雄市长韩国瑜来较劲吗？体力比韩国瑜好喽。没有了，这个那这样他上任没多久就请了2次，对吗？人吃五谷杂粮，焉能不病？你就没病啊？对啊，我是有病继续工作，他这样的，我怎么没病？问到韩国瑜问题是2波千金，但对于在以色列坐着充电照片引发论战，柯文哲倒是侃侃而谈。在桃园机场，我是站着滑嘛。我想到以色列好像没人认识哦，坐下来就差这样而已啊。我是实用主义者啊，我要当市长一定要穿西装啊，按那人家服饰前呼后拥，我很讨厌啊，不用啊，人家看一看没人注意到，他赶快就是插头插上去，坐下来开始工作，这样就好了。所以这个也是我对整个台湾社会的，我们台湾社会就假掰耶。用 gay 掰来反击一个席地而坐的充电照，却成为以色列出访回来的热门话题。恐怕柯文哲自己也是始料未及。民视新闻综合报道。